Hello 啊，各位久等了，看我今天穿了什么？哎，看这个衣服就知道啊，今天又要继续讲本田宗一郎的故事了。书接上回，来欧洲散心的本田宗一郎感受着发动机的轰鸣，看着技师们争分夺秒地为赛车们做赛前的调教。对于一般人来说，这是一场酣畅淋漓的朝圣，而对于本田宗一郎来说，或许有不一样的看法。本田宗一郎拿起身边的啤酒。Shit, bro！ 国内还一堆破事，这比赛不看还好，一看才知道差距啊！就咱自家造的那个小二寸车，呵呵，哎呀，一股未知的惆怅在心中徘徊。当晚回到酒店，澡也没洗，就沉沉睡去。夜里，他做了一个梦，梦见小时候父亲打铁的声音。梦见他当学徒时的艰辛，师傅对他的鼓励，梦见第一次创业，又梦见战争过后重建的家园，还有以他命名的公司，这些画面交错着时空。忽然，一个声音从远方传来 ：“Nani shiteru？” 伴随着耀眼的光，阳光从窗帘的缝隙中照进来，配合着鸟叫声，宗一郎感觉有点头重。哎，我的忘了啊，活该！为了贪便宜，喝了点假酒，这脑袋跟我整得嗡嗡的。沉静了片刻，喝了口水，洗漱了番，看着镜子中的自己，宗一郎觉得有点陌生。什么时候我本田失去了六姐？宗一郎笑了笑，得有些豪横。学兄，大丈夫的？司机问道。哎，你来了。宗一郎整理了一下情绪，今天咱不去看比赛了，我有更好的计划。那学长，这个票我妈有呢，就这点出息吗？宗一郎瞥了一眼。啊喏，司机支支吾吾道，大丈夫ですか？宗一郎撇了撇嘴，瞧你那点出息，这票这么难买，有多少人想去？加点钱给他卖了，都是亚洲人，你多学学咱邻国的黄牛，有点生意头脑行不？嘿，学长，社长说的有道理。那么社长不看比赛，更好的计划是？你看到昨天那些摩托车没有？那最快的那台叫什么来着？杜卡迪。哎，对，杜卡迪。还有那个叫什么 NSU 来的，你说我们跟他们差多远啊？哎，他们坐的是赛车。八嘎！司机哆嗦了一下。Oh my god！ 你知道赛车代表了什么吗？赛车是向世界证明我们的技术，那领奖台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嘿，学长，伊卡。咱们吃点早餐就出发吧。那个咸咸的，炸得有点脆的刺身是个什么东西啊？于是两人早餐吃了些培根、鸡蛋还有吐司，这些吃饱了吧，咱们去周边的国家看看。一个坐。离开了英国后，宗一郎去了趟德国、法国还有意大利，期间走访了当地的摩托车工厂，还顺带买了些零部件带回日本研究。到了宝马工厂，本田宗一郎不禁感叹，同样是战败国，看看人家这产品比咱那15匹的 250cc 高出了3倍马力。唉，宗一郎点了一根烟。这时候司机跑过来问道，小舅，咱还去哪吗？不去了，咱回日本。哎，但咱公司现在的状况。小李啊，你听说过古桥广之进的故事吗？哎，まさか您说的那个咱自由泳长距离的那哥们？34次刷新400米、500米、
1500米的世界纪录，咱们是时候刷新一次世界纪录了。1947年，谷桥广之治再次在美国创造了世界纪录，整个日本沸腾了。31岁的中一郎心中那团火焰燃烧了起来，借着这个势头，他跳上了橘子箱，对着斗志不高的员工狠狠地输出了一波嘴炮和鸡汤。大家手里的工作先停一下，对于我们现在所拥有的生产系统，我有绝对的信心，而机会时间已经到来。奥利旺啊，已经决定在明年进入曼岛 TT 比赛，以前从未有过日本人以日本摩托车进入这比赛。不用多说，这场比赛的优胜者将扬名全世界，这种成就名声将保证未来的本田在全世界各个市场的销售。这就是为什么一个在德国、英国、意大利以及法国的主要车厂都会参与的赛事。为了这场比赛，我会打造一个 250cc 的赛车，并找出车手，将他们送到世界的舞台。我十分有信心，这辆赛车将可以达到180公里每小时。引擎是我们公司凝聚创造力之下所开发的，毫不夸张地说，它具有世界最高水平的工程技术。为了实现这一目标，对于细节必须一丝不苟和不懈的努力。有了以上这些，我宣布我的决心，并承诺你们将全心投入，把我们所有的创造力和技术带入曼岛 TT 竞赛，并赢得比赛。一波嘴遁过后，现场鸦雀无声，中一郎也有些尴尬。之前脾气古怪的社长在这时候递上了鸡汤，是喝还是不喝？哎，你说咱老总又抽啥风啊？嘘，小声点，国内经济不好，估计压力太大了。是啊，感觉就是在发泄。什么曼岛 TT what the fuck bro， 听都没听过。下面的员工小声议论着，中一郎明显面子上有点挂不住，也没有吭声，就这样直直地走向办公室。只有藤泽知道，以中一郎的脾气，今晚又是个不眠夜。第二天，藤泽发现公司的布告栏周围围了不少人，走近一看，好家伙，果然中一郎一宿未眠，连夜写了篇手书《曼岛 TT 出征宣言》。唉，看来老大这次是要玩真的了。是啊，都不知道怎么出战，我前两天才拿到前两个月的工资呢。唉，要不是工作难找，我早800年都不想待在这种天马行空的公司了。员工们议论着，藤泽看在眼里，抿了抿嘴，走向了中一郎的办公室。哟，藤泽，你来了，看了今天的报纸吗？这帮媒体居然说我痴人说梦，隔壁的 Toyota、Kawasaki、Yamaha 还蹭了波流量。中一郎心里很是不满。中一郎，放手去做吧，完成我们的梦想吧，带我们站上领奖台。哼，藤泽 ，Genki desu ka？ 光说不练，假把式，我相信我们可以。这个车辆的性能差距，可不是因为你的豪言壮语而瞬间缩短的，这需要的是研发团队多少个日夜的不懈努力和研发。因此，宗一郎亲自在公司里挑选了20名对摩托车赛车感兴趣的年轻人。这20名年轻人当中，有一位叫做久米世志的年轻小伙，宗一郎发现他很有干劲的样子，于是将他叫到了办公室。哈哈哈哈，小九，你来了，来坐坐坐坐。哎呀，小九啊，你来我们公司多久了？嘿，小九，有些年数了。哎，不要紧张，小伙子放松点。嘿，小九，
来瓶啤酒嘛，宝马那顺的。哦，嗨。哎呀，小九啊，我看你挺有才华，老家兵库县神户市，你？哦，嗨。听说你是金刚大学机械工科发动机专业，理论知识相当扎实。哎，还可以。哎，年轻人太谦虚了，我很看好你啊。只不过嘛，你也知道，我们要征战沙场，不仅要有灵活的双手，还需要有头脑。哎，九米是指愣了愣，来根雪茄。哎，いいんですか？有什么不可以？嘿，ありがとう。这个任重道远呐、小九，我觉得年轻人需要舞台呀、你家里人也指望着你出人头地吧。这样，赛车发动机设计总监的位置还空着在，你看如何呀？哦，嗨，多谢老板，多谢老板。哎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哎，年轻人，好好干，这职位肯定会有很好的待遇的。哦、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啊，不，谢谢爸爸，以后俺就是你的人了。升职过后的九米很是兴奋，连说话都有了几分底气。但没过多久，他就发现摆在他面前的可是一条鸿沟。九米带领着团队加班加点，终于搞出了一台 150cc 排量的新型发动机，大伙也对他连连称赞，九米牛逼啊，超得如法，指日可待。可私下里只有他自己知道，搞出来的东西连曼岛 TT 的参赛标准都达不到，还谈什么领奖台呢？九米无奈之下找到了中一郎社长。哎呀，老大，我对不起你啊，我可能没法按时完成工作了，我让你失望了。哎，小九啊，不要急功近利啊，你看我和藤泽也没有怪罪你是吧？雪舟，我对不起你啊。哎，今年参加不了比赛就明年，明年参加不了比赛就后年。做人就是要努力地实现自己的梦想，那不然和那咸鱼有什么区别呢？哎，经过中原狼又一次的嘴遁输出，九米也平复了下来。小米啊，这个做事讲究的是方式方法，我呢并不急于参与1955的曼岛 TT， 你呢就去咱仓库里看看那些没有卖出去的 Dream 系列，安安心心搞研发。经过一年的研发，本田技研终于推出了两个新型号 Dream SB 和 Dream SA， 分别搭载 350cc 和 250cc 引擎。虽然不敢正面硬刚欧洲列强，可在日本本国还是名列前茅。随后日本举行了第一次摩托车大赛，赛场设置于浅间山。这个浅间山赛道啊，根据曼岛 TT 的路线1:1复刻出来，虽然还是有些瑕疵，但是如果能拿到名次，至少证明距离曼岛 TT 更近了。但问题是，本田只会造车，没有培育过职业赛车手吗？这时候年轻的产品质检就成了优先考虑的对象，其中21岁的秋山邦彦便是其中一员。没有任何比赛经验的秋山邦彦和其他年轻车手一起反复练习，当时也没有任何曼岛 TT 的参考资料，秋山就搞来了比赛的录音，根据发动机的声音来估测弯道和比赛时的状态，每天晚上反复听，终于到了见本事的时候。
这次浅间山赛共有12个厂家参赛，本田也派出了好几台车辆参赛，其中两台 125cc 和三台 250cc， 并且还跨组挑战 350cc 和 500cc。 对于本田来说，大排量组就好比那欧洲的劲敌们，本田既也志在必得。在这次比赛中，由中一郎亲自带队，任何人都能看出他对胜利的渴望。秋山邦彦所在的组完赛后，小伙子应声倒地。佐佐秋山，大丈夫？怎么了，秋山？秋山，秋山！原来秋山邦彦在比赛前的练习中摔断了肋骨，小伙子硬顶着一口气，没有告诉任何人，继续参赛。虽然冠军被雅马哈夺走，但是秋山邦彦的精神却感动了所有人。比赛中，由本田车手中谷口尚己驾驶的车辆以5秒的差距屈居 250cc 组第二，大村美树雄与铃木纯三分别在 350cc 组和 500cc 组夺冠，其他车辆均惨败。哎，你说咱老总会不会很火大？哎，还用说吗？就他那脾气，你还指望他有什么好脸色？队员们都相信以中一郎的脾气必定会大发雷霆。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中一郎这回表现得十分平静，他深吸了一口气，走出了办公室，只宣布了一件事：大家把手里的工作放一放，我简单说两句，咱们准备成立专为打造赛车的研究所，就叫它技术部第二研究所吧。那个科长就由贺岛喜好来担任吧，顺便也负责曼岛弟弟大赛仪式。贺岛啊，你着手准备一下，多喝小酒，交流交流啊。那贺岛这边就是，嘿，师兄。经过一年的蛰伏后，本田再次信心满满的出征浅间山摩托车赛，而令所有人想不通的是，这次居然全军覆没。他妈的，这次居然输了这么狼狈，一个员工骂道，这也太说不过去了吧。是啊，这两年我们都太悲观了。嘘，小声点，老大来了。这时候中一郎走了过来。你们都看到了，我们这期输了，输得很彻底，但是我们没有时间浪费在之前的99次失败中，大家为第100次的成功而努力吧。一番话下来，本田全员激发了斗志，反复的失败更是激起本田的倔强。终于在1959年初，本田造出了针对曼岛 TT 的发动机与赛车。同年4月1日，就在距离正式出征曼岛 TT 前的一个月，电影公司找到了本田纪也，提出想让本田协助拍摄。秋山被选中当主角的替身，电影高潮阶段需要主角一口气超越众多摩托车。就在拍摄时，本应封锁的路段上忽然不知从哪冒出来一辆卡车，秋山邦彦完全来不及避让，和载着梦想的赛车一起被卷入了卡车下面。24岁的秋山邦彦抢救无效，与世长辞。一个月后，一支由4名机师和4名骑手组成的赛车团队着陆英国曼岛机场，他们吸引了当地的媒体，但媒体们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听说日本人还是在骑木马吧？你们怎么这么有勇气参加比赛呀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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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在媒体的嘲笑中，大家彻底愤怒了。因为此次肩负的不仅仅是比赛的压力，还有同伴秋山邦彦的梦想。无论是车队队长何岛喜好，还是设计总监久米世志，以及所有本田纪研的社员们，心中的那团火被彻底点燃了。为了胜利，赌上一切，加油年轻人，加油本田纪研。同伴的离开不仅仅是让大伙们悲痛与振奋，当情绪褪去后，更多的是反思。大家深刻明白，想要赢得比赛所付出的代价是很重的。车手们为了同伴的梦想赌上了性命，
技师们为了保住车手的性命而极力调试，这看似两个冲突的点却让事情朝着好的方向奔去。于是车队在初赛中获得了12-15的排名成绩。决赛中，中谷口上己驾驶的 125cc 在组别赛中获得了第6名，同时创造了亚洲品牌在该赛事的新纪录。消息传回日本，一向严苛的社长中一郎也按捺不住心中的喜悦，但是逼还是要装的。中一郎，你还在这呢？大门都被记者们堵住了。藤泽跑过来说道。不要急，藤泽。哎，这种小场面。中一郎说着，一边整理衣服，一边向大门走去。师兄，对于这次的成绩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师兄，这次的成绩和之前的宣言有所不同，你有什么看法？呵呵，大家都安静下。这次的成绩虽然没能站在世界之巅的领奖台上，但是我们付出的是全体员工几年的努力、汗水，甚至是年轻的生命。但是足以证明一件事情，本田技术研究所已经达到了国际的水平，我们高兴了，谢谢大家。说完，中一郎转身就走，记者们还追上去想问更多的问题。哎，师兄师兄，久等了，阿诺阿诺。这时候藤泽出来补充道，谢谢各位今天的到访啊，我们不善于言辞，请各位关注我们以后的表现吧。藤泽心里也很清楚，以中一郎的性格，这个成绩无法让他屈服，他一定还在酝酿着什么。1960年7月，专门负责研发的株式会社本田技术研究所从公司中分离出来，原本的本田技研则专门从事生产与销售。那这个株式会社本田技研研究所是干什么的呢？我给你们看张清单，就算你不懂日文也能看个大概懂。时间来到1961年，意大利 MV Agusta 突然宣布放弃比赛。这个曾在历届赛事中斩获了2644次冠军和19次曼岛 TT 冠军的王牌，他的退出无疑是给本田许多利好。那么劲敌就只剩下意大利杜卡迪和东德 MZ。 这次本田参赛车辆是 RRC143， 为了将性能提升至极致，用于控制气门的10个零件，本田技研从80000个零件中挑选出精品，做出极低的误差。技师们的匠心制作，车手们的极限驾驶，再加上离世同伴的守护，叠了3个 buff 后，这次本田终于包揽了曼岛 TT 1-5名的所有成绩。昨晚的消息传回日本后，这次中一郎终于绷不住了，在办公室里痛哭起来。这一路走来太不容易了，勇敢的背负的压力太重了。当压力释放的那一刻，梦想变为现实的时候，人的情感是无法控制。抽了根烟后平复了心情，中一郎交代了一项工作，买了机票，带着家人去欧洲度假。在意大利看比赛的时候，中一郎给儿子本田博俊讲述着他们夺冠的故事。中一郎明白还有更高的高峰等着自己去攀登。预知后事如何，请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期见。